漕越喇嚷江，又叫俄江，全长640公里，是马来西亚最长的一条河流。喇嚷江的颜色如同黄河，似红似黄的江水与两岸葱茏的绿意形影相照，有着一番别样的古意。诗屋这座沙劳越第二大城市就位于喇嚷江畔，这里也是喇嚷江的主要港口，沙劳越内陆货物大都是在此起航出海的。喇嚷江也是马来西亚最大的这个最长的一条河，最长的河770公里长。哦，这个船呢就是那个商船吧，这个商船呢它是卖东西的，里面什么东西都有啊，米啊，盐啊，这个鸡蛋啊什么，就到每一个乡村的时候呢，那边的村民呢就下来买他们所需要的东西。实际上是个货船。货船，对，它就沿着这个江一路这么走，啊、然后一路卖。就是啊，因为我们喇嚷江的这个沿岸呢，两边都有很多小市镇。是这样的，以前的话就是没有好的路啊，所以他们这个乡村人民呢要上来这个市场的话比较困难。买东西啊、哦，现在还沿用这种方式，对对，给各个地方沿着这个江边的河边的人供货、啊。还有，这最早的华人过来是不是也在做这样的生意？这个就是我们华人做的，哦，都是我们华人。可以上去看看吗？可以啊。哦，上去看一眼。上去吧，小心哦。嗯。你们好。干嘛干嘛？哎呀，对，这个就是货仓，它里面很多东西。超大里面、啊。他们现在还是用这种的这个，里面什么东西都有了，一包一包的。100年前，福州人从马尾港出海到此，在北距南中国海100英里的喇嚷江和伊干江三角洲落地生根，绵延子孙。